今天白雪公主副频道吃，不是吃鬼话连篇时间，要来开箱酒类。不沾烟酒色的，小沾一下小桌椅的鸡尾酒。对，这是真的酒吗？这是真的酒啊，可提王国葡萄鸡尾酒，很酷吧？这是扑克牌的形状。对啊，你要看它产地在哪里。苗栗。对，这些是苗栗出产的酒精哦。这有酒精浓度吗？有 8% 哎，比那一般冰壶还多。它产地是什么啊？再制酒是什么意思啊？它没有写，它就写超少。我想说是不是因为可提王国的关系？可提王国，可提王国是什么东西？他自己创了一个王国啊，所以它是什么观光工厂出的吗？完全查不太到什么任何资讯，完全不知道它是从哪里来的。那重点是，那你们在哪里买的？武则天，又是武则天。你露出的表情，感冒糖浆哎，对啊对。我喝完了，它没有酒的味道啊。有啦有，可是就是感冒糖浆为主，真的蛮像感冒糖浆的。我们现在看的吃吃都是白的，我看它喝到第几瓶的时候会变成红的。不要红啊。那你要不要猜一下这一瓶多少钱？起码要60-70吧。武则天，你不要小看武则天。38239答对了。真的有这种价钱？对啊，这个是青苹果鸡尾酒。Apple， 你的脸都好像小狗啊！你真的一样，是这样，你们两个脸一样哎，是很怎么样的味道？这是梅酒吗？这不何止梅酒，这就是毒药啊！这个很绿耶，荧光绿耶，对，荧光绿。这个是白雪公主那个对婆婆，她在弄那个调青苹果，说就是这个酱汁啊。啊！为什么她都没有标示？她都不标示，我还是上网查。只能或者是交换礼物最糟的礼物。对耶，大家还以为谢谢你送我酒。这个交换礼物就是你现场要喝给大家看哦。就员工旅游的时候就带这个啊，惩罚输了要喝这个。好可怕。我们跟其他团队比赛输的时候就要逼他们喝这个。这个是接骨木花鸡尾酒。接骨木是不是 Harry Potter 最强的那个接骨木？对，接骨木花。对啊，等一下很黄木，等一下很臭，是不是？为什么荔枝味？很荔枝哎，很荔哦，这很荔耶，对不对？超荔的，很荔荔枝枝的。Emily 就是，你这样很不能 social 哎，这已经好很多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什么意思？像哎，喉咙大吗？不是，我的喉咙还有什么味道？你知道吗？还有什么？就是上一集拍的那个泡面蟹肉的那个化学味的那个。我觉得这个已经是里面最好喝的。我觉得拉肚子，我打你们。不是，这是漱口水的味道啊！我国小六年级的时候，逼大家要喝的那个，对对对，一整箱。你们有没有就是国小六年级的时候，学校说每天要漱口水，然后那漱口水超恶的。对，就这个味耶。难喝是因为那个漱口水比较便宜吗？那现在你用漱口水吗？用啊，可是就不会有那种味道。对，为什么小六的时候我们用漱口水是有那种奇怪的味道？不知道哎，我也觉得很奇怪。网络上有没有这个的评价啊？找不到，我就看到一些什么罚款的评价，罚款，但是没有怎么样。我们好像在喝什么都市传说试验。说类似，就是透明足迹，就是全国要找到这瓶酒，没有任何的罚款，没有任何的违规，完全没有违规。所以他们是做什么的？做烟酒，烟酒的，喝一个酒，然后查公司名，太闹了，就是很酷啊。到瑞明酒厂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我有看过他们家的酒精，就是那种专门做烘焙的。哦，你知道那种烘焙店会卖小小的什么莱姆酒，对对，什么杏仁酒，对。而且他们的 email 是yahoo.com.tw。蛮久以前就创好的 email， 我看一下啊，另外两瓶是同一间吗？不一样哦，好可爱哦！你看，来自我们的娘家哦，嘉义。对对对，嘉义出产的醉月啊，先来喝布丁狗。布丁狗的话是香柚酒，那里面呢就是有一些柚子汁，这感觉像果汁。很好臭，很臭，很臭，晕了晕了。梅子味，它是柚子吗？这个是梅酒的味道哦，是哦，它的酒精成分是7.5%，今天都是高浓度，哇，怎么那么浓啊？这个加冰块 OK， 我也这样，我也觉得今天是因为没加冰块，这是梅子酒，梅子酒配火锅超配哦，梅子酒的厂商，冬天的时候来吧，梅子酒配烤肉也很配耶，下一个我觉得很可怕，它已经开始红了，没有，然后我真的红后，我是连手跟身体都会红，还有耳朵，那这是几趴？7.5，哎，这多少钱？你先猜啊，你先猜。现在应该40-50吧。你看，你看，哎，你这样我跟人家联名，跟这些东西联名比较贵，所以89。哎，对，你也太会猜了吧？你是全民估价王哎。对呀。好，来了。
松卡吗？为什么？你看我都那个脱皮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这里在撸什么？撸。哎，我就没有你那么会撸啊。那你的手劲比较 OK 啊。我说我们那个最近。对啊。应该是我刚刚手油油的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什么味道？哦天哪，这个是紫薰蛋酒，它的原料是薰衣草，花瓣已滤除，清澈清澈的感觉。哦，还可以耶。啊，我也觉得。嗯，我也觉得下去可以，这还可以，这个还比较好喝哎。哦，我要吐了。那我要来评比了，我的第一名是这一个，没有第二名。其他都不行。柚子我可以，就柚子了。是哦，最左边的第一名，然后布丁狗第二名。哦，然后嘞，没了，那三个真的很猛。那我们就不能踏入可迪王国了，我们不能去当公主了，当不了了，我们没有那个屁股要当那个公主。我们下次见。希望下次还会有酒吗？希望继续喝。好的，啵啵。听说有一个白雪公主无码频道会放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啊，不是奇怪，可能会放一些废片。啊，大家如果有兴趣，可以去订阅。烤腰。